三年前某天有朋友告诉我排比，手机也能码排比，每天一分钟搞定，点击白色闪电，就这么简单，准时设置闹钟来收笔。如今我成为老牌友，已超过三年。我曾经对牌皮数仔细研读和分析，我的问题和疑惑烟消又云散，所以信念坚定不移。点闪点手牌币，每天周而复始设闹钟，准时把这白色闪电来点击。跟整个一起挖牌币，无时无刻都记住牌币很牛逼。点击闪电是每天必须的，像吃饭一样不可缺少的。闹钟响起迅速收笔，每个笔是稀缺的。三点收牌币，每天周而复始设闹钟，准时把色白色闪电来点击。跟整个一起挖牌币，无时无刻都记住牌币很牛逼。点击闪电是每天必须的，像吃饭一样不可缺少的。闹钟响起迅速收笔，每个笔是稀缺的。点击闪电是每天必须的，像吃饭一样不可缺少的。闹钟响起迅速收笔，每个笔是稀缺的。如今我回头看当年决定挖牌币，唯一我希望那牌币是非常值钱的，每天闹钟一响起准时收笔，铭刻在我的心中从未变。牌币三连送，早日上主网。